面对疾风吧！我改了。盘点让人失去烦恼的小游戏。今天报个仇。快快！不，快去！打到明天你妈都认不到你，要今天。我妈本来就认不到我。赶快，莫噼啪拖。好久没见。快点！哥哥。刚是过场，赶快！上来是吧？妈，香哦！把这个打去了，两个战斧。滚！弄到我手赶上。快，这一把。电脑似的。拿去！哈哈。我叫你耍，耍不来，莫看到我，莫看到我，打错在这个东西。再来一把。啊？再来一把。有本事莫跑，我不跑。石头就能跑去，快快，玩就玩得起哦。别吹，我觉得。怎么样？我们狠人不说狠话，直接来。人家这个儿，他妈花样多，赶快！花钱。很冷。弄好啊！一、二。狠人从不来说狠话，只会用行动来表示。我也有行动。花钱。弄好啊！我们等人家打票了。一、二、我操！哦。干嘛？要踏下去哦！拽！一天人小鬼大，花样多的嘛放。破海见熊掌，来不来？来，看哪破？不，生气。哎呀！哎呦我的妈！来，竟敢藐视我，北一战神！我5把，你有6把。非常6+1。这年轻人6+1，我8+1呢。无人能挡。20多分。赶快！我10点进任务中，知道吧？走，赶快！走，这个是不是？眼闭的，害怕？拉出来点儿。今天来个升级版的黄金罐儿。赶快！电脑是的。他去。莫叫，等一下再叫。
升级，舒服。哎，小子，有办法？搞不起来了。搞那些。人家有真情，人家有真情。我不管我打哪边，你不要搞坏了一下的。两边一起打。打飘啊！这个飘，哎。把我动作都弄完了，等我弄啥子啊？哎，别干啦！这个事情我告诉你们道理，打完了。这个社会上不是谁生意大，谁强，是靠这个。对对了。哪个说是哪个？别走！哦，我以为你会变哦。我变过了你们。今天我要打哭你。没算不多，我只是说今晚打你这碗饭不吃。哪个端不起碗？你在说的哪个？哪能打我多一点？啊！我要把我宝贝打，把你打。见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。来看一下正宗营地拖鞋，来看一下。看，哎爸！这老，哎，今天老今天来到，快点嘛，起身出来，赶快，老手。哎呀，你听着的话，听着打料给他。还打进去了。来，给你用，我还是打2个脚。多人话，1000年的去，好吃，赶快啊！来起啊，嘚儿啊，伸出来，赶快，赶快，大把柄。杀去，快，看这边，看这边，看这边。把一个拍了。彩票了是不？我要彩票了。这个蠢蠢彩票了。还有吧？行，八成。来，兄弟，来。可以。哎呦我的妈！今天来用这个打9板板。养了没法了。来，吃肉剪刀布。踩踢。再过来踩踢。又踩又爱玩。